英超又欺负小球队了，豪门可以为所欲为，官方也只敢对小球队下手。根据英超官方公告，诺丁汉森林因为违反英超盈利和可持续发展规则，被扣除4个联赛积分。诺丁汉森林被扣除积分后，仅剩21分，排名第18位。判罚公布后，诺丁汉森林也在第一时间发布声明，对英超官方表示了失望之情，表明这不利于非豪门俱乐部的发展，并表示将会对这一结果进行上诉。去年11月，埃弗顿也被官方扣除了10个积分，经过上诉后还是被扣了6分。而此前，英超官方曾指控曼城在2009至2023年期间违反其规则多达115次，但直到今天，曼城的指控仍然没有一个结果。官方的解释是，曼城的案件需要追溯至12个赛季之前，案情复杂。而诺丁汉森林被扣除积分后，卢顿也表示，真是天助我也，本赛季的保级大战会成为一大看点。我在主页粉丝群等你。